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8月22日，我是风传媒的记者林彦成，也是今天热议华尔街加开集数的代班主持。在我身边一样是我们的财经顾问志杰哥。嗨，大家好，大家早安。热议华尔街通常会在每周四的早上8点播出，不过因为最近其实有蛮多重点新闻的，那我们觉得说如果没有跟大家分享，实在很可惜，所以特别加开录制了这一集嘛，加量不加价。没错没错。对，那今天我们要为大家导读华尔街日报的重点要闻，有包括以下4则哈。我先从标题开始念，大家可以先参考一下。第一则是拜登对中国再下重手，那扩及金融业，禁止创投、私募基金注资 IC 和量子。那为什么港澳都在这个禁令的范围内呢？第二则是风力发电出现了巨大风暴吗？成本暴增40%，欧美10大风场相继出现问题，那台湾的风电能否安稳的过关？第三则是特斯拉史上最佳产品为何难产2年？一片不锈钢能把Cybertruck 救起来吗？第四则是油价跳涨18%啊，全球抗通膨战争又遇到了最大的隐忧，那升息会不会又因此再次的启动？那在今天节目内容开始之前，我们先和各位分享一个活动讯息。在9月8号，我们将举办一场结合投资趋势与威士忌品饮的精英沙龙活动。那我们在现场会邀请到投资专家 JG 老师为我们分析下半年美中电动车的投资方向以及建议。那欢迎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把握现在早鸟报名的机会，点击我们节目资讯栏的连结报名参加。好，那我们来聊聊第一则新闻，就是说美中两国啊，从贸易战打到科技战、金融战。那前几天这个美国拜登政府他又发布了一项行政命令，禁止美国人对中国的先进半导体和量子运算企业进行新的私募股权、风险投资和合资投资。那他还要求了在中国开展业务的美国人必须要向这个美国政府通报对于人工智慧和半导体的直接投资。那白宫这次从科技产业扩及到金融产业，它到底它背后的考量是什么？那又有什么效应呢？我们有请志杰哥来帮我们分析一下。对，这个其实，我看很多台湾媒体在处理这个新闻的时候，其实他都把焦点放在譬如说 IC 啊，然后对 IC 的这个投资又开始做禁令，另外一个就是量子嘛，都放在技术层次。可是这一则命令跟其他最不一样的地方，它的对象是不是？对，其实不是在这个，主要是在它从科技产业扩张到金融产业。我觉得这个呢是最不一样的地方，也就是它其实杀伤力比之前更强的地方。第二个呢就是它对象，它对象呢从这个中国本土扩张到港澳，我觉得这个2个是最不一样的地方，所以特别选这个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值得大家注意的，特别是这一次的禁令呢，它是禁止创投私募基金跟直接投资。我觉得这3个其实是中国过去30年来产业壮大很重要的原因。对，掐住这个烟头。对，我觉得这个少了这个的话，特别是我们讲的私募基金，私募基金我们英文叫 private equity， 它其实就像如果这个手机前面的人呢跟我一样有岁数的话，应该看过《麻雀变凤凰》吧？麻雀凤凰里面有个主角理查吉尔演的，他演的呢是一个诟病大亨。他把公司买过来，然后整理整理，然后把这个员工裁掉啊，把公司缩小啊，然后再包装一下卖掉。私募基金就是这个，就是做这个行当的那这个行当呢，其实在整个资本市场扮演很重要的角色。那既是收购者，也是管理者，就是中间我帮你整理一下，再把它卖掉。那又是这个资本市场很重要的供给者筹码供给。我上市我就供给这个筹码嘛。可是呢，这一次拜登禁令把这个门堵住了，特别是在 IC 跟量子这2个其实是之前私募很重要的这个投资对象。那这个堵住呢，我觉得对于中国比较更长远的发展，我们看到这拜登之前禁令可能禁令这个辉达的 A100、H100， 那好像短暂的那还可以克服。这个禁了之后，好像还会再开一些巧门。没错啊，就是很多巧门嘛，我们都听过很多巧门经过香港第三方就可以了这个其实巧门就比较难。特别是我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看《华尔街日报》，有另外一则新闻，就是美国商务部巧巧在商务部这个的大楼旁边开了一个办公室，他是招募一些华尔街精英企图用金融方法来去围堵中国。那我们看到这2者都是
这个拜登新的手段，是从科技业扩展到金融业。那这个是我觉得是这个措施最杀手的地方。另外呢，这个再强的杀手也是有巧门可以过的我们如果你再看到前2个月有一个新闻呢，中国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全世界有一个最重要的创投，美国的创投叫做红杉。Sequoia 呢，既然未卜先知，在2个月前呢，就把他的中国的创投跟私募部门 spin off 出去了，说跟我的美国红杉无关的，而且它本来英文叫 Sequoia，对吧？那个英文名就叫红杉，那是很巨大的那种杉木，可是呢，它 spin off 出去。这个英文名字改成红杉，就是中国拼音我觉得红杉呢，为什么能够这么强为什么能够这个投到 TikTok， 投到这个 Google， 投到 Facebook？ 我觉得这朝中有人但他还是有这就朝中有人嘛，有先知嘛。对啊，8月出的这个白宫禁令，他2个月前就知道了，然后未卜先知，在这时候就跟他的这个明明就是他的中国分公司斩断了脐带关系。我觉得这是Sequoia，我看到这个新闻然后再分析一下，我觉得怪不得人家可以这个投到 TikTok 的母公司，怪不得我们平常人不行朝中人的差异就在这边，就差在这里。所以他掐住这个金融业的咽喉，我觉得这个是给大家特别提出来分享的。那以后会不会从这个创投私募开始往外扩大？最惨的是扩大共同基金，我觉得那事情就大条了共同基金这个其实投资中国还蛮多的，万一你要投资 IC 跟量子，你都需要白宫核可的话，哇，那个就是大条事情了。不过我觉得，如果我们假设没有错的话，他就是希望从科技领域，然后扩张到这个金融领域。我觉得这个看起来几个新闻综合判断起来，好像应该会走这个方向。是，不过好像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毕竟美中这2强的战争其实也打了好几年了，就是有相关的新闻，好像大家已经逐渐麻痹，反而对于这条新闻没有什么太大关注。对，所以要特别跟大家讲，它其实差异在这边。另外就是香港嘛，是这个李家超是香港特首，最近做了1年了这个会不会扩及港澳？我觉得这是一个值得观察，特别是 APEC， 这是在美国举行，李家超能不能拿到美国签证会不会从中国本土扩张到港澳？港澳也会受伤这中间没嘎嘎。所以我觉得这一则新闻，老实讲，比之前的新闻更值得大家注意，更值得大家往后密切的观察。是好，那接下来我们第2则呢，我们来谈到我们台湾这几年加速推动这个再生能源，那其中风力发电更是这个明星产业，只是在国外好像陆续出现了一些麻烦。志杰哥对于这方面有没有什么样的观察？对，我觉得不只是国外啦，其实台湾的风力产业我们讲客气一点，对，其实这是全球面临的状况。那主要就是这个在前几周，美国跟欧洲至少有10个风电的项目其实停止了。那其中有一个蛮大的风场在英国这个呢累积大概停止的 project 大概330亿美金左右，大概1兆台币，其实不少那台湾呢，当然我们现在没有听到最近有什么风吹草动，不过呢，台湾我们的风电整个 project 在第2阶段的时候，在2025年我们要达到5.6 gigawatts 嘛，那我们要插1000只风机在台湾海峡上面，这个确实也得到 delay， 也得到不过台湾的政府都说是缺工疫情的影响嘛。你这个讲到重点了，我们看到这个10个海上项目，这个风电项目也是因为这个原因第一个就缺工嘛，大家疫情之后缺工缺的蛮厉害的。然后呢，这个又各种原材料又上涨那最重要的呢是利率上涨太多你看现在我们的这10年债利率4%，他们当初估，譬如说一般的风电商，我的 IRR 就是我的回报率大概有8到10%，可是那时候我是估我的利率在2% 以下的时候估这样子，我1.5到2%，我借贷成本是这么高。今天我借贷成本多了1倍耶！大家知道发展风电其实跟你盖房子差不多，我的建商一定是跟银行借钱，或是跟投资人借钱，拿这个钱呢去发展我的项目。不可能全部都自有资金，不可能自有资金对啊，你买房子有拿现金的吗？没啦，没啦，都房贷嘛做风电一样，他也要去做贷款。
贷款是占它资金来很大部分。今天呢，你从这个连调10次的升息，你看这个，如果你是风电商的话，会多么这个压力多么沉重？我觉得这个是最大的这个麻烦的问题。那它最大的祸首呢，就是那个叫做鲍威尔的人先生费的主席这个是全球风电商碰到的最大的状况。是那平均来讲，以《华尔街日报》这个报道，我们看到它平均成本大概暴增了40%，各位这是非常恐怖的。那台湾的状况呢，当然也是，大家看到很多风电停摆我们的进度落后。这个我最近因为也跟蛮多风电商聊过大家都说这成本实在吃不消。那台湾的问题，只是新闻还没爆发啦，不过现在可以讲可能比台湾比世界更严重一点。我们技术上还是需要进步。然后另外呢，我们也没有自己的海事工程，我们的船都是跟外国买的，外国租的，对不起，跟外国租的呢，当这个英国或者欧洲船都不够，那自然会挤压我们船的排程。这个其实是这个台湾共同面对的问题啦，因为我们离岸风电毕竟是要负担我们再生能源很大的这个贡献，我们也不能说，这个核能就算现在重启，其实也缓不济急。所以再生能源一定是我们必须要走的路。那风电的这个状况，其实万一它有这个有状况的话，其实承担的还是全民啊。那虽然这个风电商会承受第一线的损失不过呢，这个全球的再生能源发展，离岸风电是没有办法缺席的。以现在我们看到技术而言的话，那所以希望能够这个状况能够快一点缓解然后升息到顶了，不要再升了，让大家变数少一个。毕竟我们头也都洗下去了，然后专心处理这个技术跟资金的问题，我觉得这样会对全球发展都好。地球这么热，大家7月8月，你看那个贸易岛烧成这样，我觉得这个大家都是共同的噩梦了不希望每个人这样的大火会到我们周边来。我觉得让地球不要再发烧，我觉得是大家的责任。是。好，那我们再来关注一下这个特斯拉这档标股，众所周知啦，就是说最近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新闻，就除了它的车子不断的降价之外，可能就是关注这马斯克跟祖克伯到底要不要决斗。对。但其实我看到有一条新闻，他是说这个马斯克眼中特斯拉所谓的史上最佳产品 Cybertruck 为什么它会难产2年呢？对 ，Cybertruck 它就被这个马斯克誉为是史上最佳的产品嘛，他认为哇。你有没有看过这个卡车跑得比跑车还快的？他就标榜这个他认为 Cybertruck 大家看过嘛那个很像这个变形金刚的那个车子的那样那它之所以这么利落，看起来这么流线这么现代未来感十足，就是因为当初设计的时候，希望车壳用不锈钢来做不锈钢好处是什么硬嘛那而且不用喷漆，它就自然有那个金属的光泽。这个是马斯克这个人就是这样，他一定是特立独行，他让他产品出来就非常的亮眼。那 Cybertruck 是很重要的产品，那也是他这个2年前口中说这个特斯拉史上最佳的产品。那对于台湾的消费者而言，可能感受没有那么深。可是如果你住在美国的话，你就对那个 pickup truck 就非常非常的依赖，特别是乡间的时候。那你自己盖房子，很多人自己盖房子你的木材，你觉得你用你的 SUV 载得走吗？载不走吧？这么长的木材你载不走吧？你的厨具，大家都看到耶诞节嘛，很多欧美的美国家庭就去自己砍耶诞树你用你 SUV， 你说能载你怎么载你一定要卡车所以对于这个乡间人口还不少的美国来说 ，pickup 是个非常重要。所以 pickup 是这个所有在美国要耕耘美国市场的车企一定要去耕耘的东西。那 Cybertruck 当然是美国的象征。那大家知道这个美国最著名的 pickup 就是福特的 F150。我们看到非常多的影集上面，你看到那种皮卡都是 F150。F150 现在都已经有电动的皮卡了，它叫 Lightning。Lightning 现在已经面世了，听说口碑还行那它呢，
它现在比较麻烦的是，价格比一般的传统的高啦。那现在 F150呢，如果说你买的话，阳春版可能要$50,000啊。那可是呢，如果说我们如这个马斯克承诺的 Cybertruck， 它的入门价只有$40,000。这就很有竞争力了吧？对呀，对呀，就可以吸引大家$50,000比$40,000啊。可是做得到做不到，现在就是麻烦就在不锈钢。所有做过车的人都说，没有人用不锈钢做的啦。这个不锈钢很难熬啊，然后这个量产也很难啊，就不要讲说材料价格比较昂贵了，这些都是它的罩门。不过听说这个 Cybertruck 现在有一些不锈钢上面的突破，那马斯克还是希望说用不锈钢来当外壳，他就想颠覆大家的对，颠覆大家的想法。那如果说他真的有$40,000的 Cybertruck 出来的话，我相信现在马斯克这个 Tesla 一降价，最头痛就是中国电动车嘛，你看那个比亚迪，它一降价新闻出来，就马上股价就暴跌。对，我觉得如果说 Cybertruck 真的出来，它克服不锈钢的技术之后，我觉得要刷的应该是福特，业者就要紧张了。对，而且像现在有一些对手都比它贵，譬如说像另外一家也是新创的电动车叫 Rivian，Rivian 其实不错，我看过很多这视频介绍它，我觉得也不错。可是 Rivian 要$70,000哦。如果说真的有$40,000的入门款 Cybertruck 的话，我相信 Rivian 也会受到很大压力，那福特一定会受到很大压力。这个好戏啊还在后头。对于美国市场而言，皮卡才是真的战场。是我们就来等着看。对，那我们刚刚谈到这个钱跟钱有关系，接下来我们想要来谈一下，经过这个一连串的升息啊，美国联准会打击通膨终于成功了吗？那只是我们最近的油价好像又开始蠢蠢欲动，会不会让这个通膨的火苗死灰复燃呢？这我们在这边讲讲就可以了。我现在最头疼就是我们刚刚讲那个鲍尔老先生费的主席，我说哇，如果说这个油价在搅局的话，他会很头痛对于这个打通膨战就会多了一个变数。那让他头痛其实也不是我们，是油价嘛。油价过去1个月其实涨了快20%现在已经80以上了，之前在60左右，60上下这个摇摆，那现在已经涨了这个20%了。所以说对于这个物价压力当然很大那可是我看到最近有一些回档，那如果说真的在80上下徘徊的话，我觉得对于9月我们都预测它不会升息或最后一次升息，我觉得这个变数就来了。特别是跟大家提醒一下，不管是我们的 CPI、我们的物价指数，或者是美国的物价指数，其实运输都占了成本蛮高的。是以美国的 CPI 构成来说的话，大概运输占了15%，台湾当然也差不多。那最大的当然是 housing， 就是你的租房的所得，你的也不是租房了，使用房屋的所得那因为美国是以租金为主，那我们就看住房的这个支出之后就是运输的支出，那占了15%。如果这15%有风吹草动的话，对于美国联准会要打这个通膨的战役，我相信就会有非常大的影响。所以大家我们都说这个下半年很重要的指标是看联准会会不会升息嘛。那升息前面更重要的指标就是看油价。油价如果蠢动的话，我就觉得这个大事就不妙。那现在有没有可能动呢？以我们之前讲的 Jeff Curry， 大家还记得我们讲这个高盛首席的这个原物料专家他说这个油价应该会涨到90比你刚才讲的80又再更上去了。对，80是我们现在的状况啊。如果再涨10块的话，大家压力更大。那为什么他这样讲呢？第一个就是说之前大家库存太低了destocking， 他说这个大家都砍库存砍库存不只有实体的库存不是说我真的原油的库存砍我还这原油期货我也砍，就部位我也砍，所以不管是金融商品或实质商品，它全部都砍，都做 destocking。他说这种撑不久的啦，就是你库存这么低，你能撑多久？接下来要回补，对，你要回补要抢着，低有灾这个是 Jeff Curry 讲说，他认为会到90块的原因我觉得真的到90块，确实是伤脑筋。那是不是升息会到此为止？变数
也很大了。我觉得这个油价的东西呢，虽然大家每次都会用，可是不一定大家都会关心它的价格，对，除非汽油价格会有显著的涨嘛，那可是呢，在这边要提醒大家的是说，这个价格呢，其实是会跟你我的关系有关的，不只是我们刚刚讲的风电商的这个烦恼而已，我们食衣住行都会啊，只要你有贷款的人这个金钱的这个资本借贷的成本都跟你非常非常有关系，所以说这个要收听我们的这热议华尔街的，我们华尔街不是讲远天边的事情，是在讲这把天边的事情跟大家分析一下，然后让大家知道你切身的关系在哪里。是，那知道你切身的关系在哪，至少你虽然没有办法阻挡，可是你至少可以做一些准备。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希望这个让华尔街日报能够开启大家另外一扇窗，然后让大家理解影响身旁的事物，其实不只是我们的柴米油盐而已。柴米油盐都是有远端的这个很重要的因素来会影响大家，不只是投资而已其实你的生活也会影响。这个油价就是最显著的例子。是，好，我们谢谢志杰哥今天跟我们的分享，那也感谢大家的收听，这里是热议华尔街，下周四早上8点，我们会继续在这边为大家导读华尔街日报的重要新闻。那同时也让我再次再打广告，我们将在9月8号举办一场结合投资趋势和威士忌品饮的精英沙龙活动。现场我们会邀请到投资专家 JG 老师为我们分析下半年美中电动车的投资方向与建议。那名额有限，有兴趣的朋友事不宜迟赶快点击节目资讯栏中的报名链接吧。热议华尔街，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听说这支酒很厉害所以大家这个把握机会。除了 JG 老师以外，这个酒也是值得期待的。好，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好的，谢谢，拜拜，拜拜。